我来说吧，我来说。哈喽大家好啊，大家好，那这里是小曼，然后Anderson 然后那个今天之所以录这首歌，是之前这个前一段时间他这个在晚上在乐队里演这个歌，对吧？对，有点小问题，你说一下。嗯，就选这首歌呢，是因为觉得适合一个乐队去演唱啊，因为乐手可以去很多的 solo 之类的，但是我自己弹呢，感觉没法就是让乐队跟着我的节奏去走啊，所以我就去请教了一下啊，我说这个应该怎么弄，就是让我作为一个吉他手能带着整个乐队的方向啊，去把控一下那个节奏啊之类的啊。对，就是说有没有觉得就是一把吉他在乐队里有的时候被淹没掉了，因为你想左右一下这个情绪，有的时候就带不动啊，或者说你不想起来的时候起来了，就是如果有一些朋友经常现场演出，包括我自己呢，所以有的时候会遇到这个问题啊，就聊到了一个痛点，然后让他来问我，然后我就给他出了一些主意，完了也没什么用，反正有用就但是有几个点，就大家可以就去想一下，就是其实木吉他在这个乐队里面，它其实是容易被淹没掉的，而且有的时候就是它会把它的调音，就是低频这个地方就会调得弱一点，因为乐队里有贝斯，还有鼓，对吧？这个节奏部分其实有贝斯和鼓都给代替了。你其实为了防止这个频率撞架的话，有的可能会需要把这个就是吉他就频段就变窄了，它就在里面扫 chords， 对吧？所以这个时候你本来就已经被砍掉了戏份，所以说这个时候你其实想影响更多的东西，有的时候就是。确实会那个很难做到，所以其实有几个可以做点事情，比如说你有一些是你加一个效果器，加个踏板 boost， 就是说能你踩这个 boost 一键下去之后，你的音量整体吧会有一个提升，所以你在某一些重要的时候，比如说有一些重要的段落你希望琴出来，因为你那个时候您去拧那个旋钮肯定是来不及嘛，对吧？就扒一脚下去，然后要么就是强调了扫弦的部分，或者有的时候可能是你有的时候木吉他它需要在某个地方弹一个 solo， 那个 solo 的声音也要出来，要不然那个声音就很难出来，这是个办法。还有一个就是你自己其实调音的时候，就是在演出之前你调音的时候，你其实要留一点余地，你不要把自己的音量就开到特别大，然后你跟调音师说啊，要调好乐队的一个状态。那么这个时候，有的时候你想突然出现了下，你是出不来的，你就自己把音量对自己调，对对对。然后就是有一些，你很多琴上有那个 EQ 嘛，就是高低音或者高中低音。那个你要知道，有的时候就是说，你把中频给突出来的时候，这个吉他声音会出来。中频出来的时候，吉他声音马上就能就。它的中频对吉他。怎么说，如果你这上面只有像他这个琴好像只有个高音痛嘛，高低音啊，应该是个高音和低音，它最好是有那种三段的那种 EQ， 就是你单独把那个就是挑均情，对，单独把中频推一下，对，就跟这老在我这讲，就跟贝斯一样呗，不是，其实那个贝斯是低频，你进就是我其实有的时候我会提高低频，是故意让这个吉他来充当一个贝斯的角色，我就是在影响整个乐队里的这个贝斯的东西，但其实这个也不太好把控，而且你要看你和整个乐队的那个互动的那个状态，对吧？有的时候你如果真的这么去做的话，因为他和贝斯手的线条是冲的，你他可能不太会理解你到底，他可能会琢磨或者哎这是什么情况，对吧？对，所以说其实你想做更多的乐队的变化，你其实就是有很多事前的，比如说排练，或者说提前的沟通，提前沟通，就是我这个歌我想做成什么样子，然后我有可能经常习惯的哪些改动啊跳动，就是说你要么是通过和乐队的磨合，要么就是提前要足够的去聊这个事儿。然后我想怎么弄，对吧？对，我接下来我这边要怎么变化，跟大家都先协商好，然后按我的计划走。因为你之前跟我讲的就是说，因为你其实是希望这个歌更有律动，对对吧？你就觉得就是其实它
所以我跟他就是刚才这是硬件，然后还有你要跟乐队尽量的去沟通，还有一个就是你自己弹的东西里面，因为你现在弹的这个东西是一个开放，比如说弹这首歌是个开放和弦，对吧？你弹一下 G 和弦，这是个开放和弦，然后 D 和弦、D 和弦，对吧？这也是个开放和弦。其实你如果希望你的弹奏更有律动点，其实像这首歌你最好是用封闭和弦。封闭。对，因为刚才之前说过了嘛，封闭就是这三品这个 G， 对吧？你要学会用这个左手来去 mute， 去消音。其实左右手都会消音，就是是最完美的。但是你总要有一个契机开始学习一下左手消音，就是你把它弹响了之后，弹响了，然后对你这边手一松啊，就把这声音消掉。哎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学会了。对，你要学会左手消音，去让节奏有更多切掉的地方，也更有跳跃啊，更有跳跃性。干，干。对。对。像这个节奏，像这个歌的节奏是当咚，它贝斯是个根音和五度，咚咚咚咚。其实你可以去突出它的贝斯，让它有更有跳跃，咚咚，去突出这个贝斯。啊，也可以去完全去突出那个高音。啊，就是贝斯突出低音，你突出高音。对，就是我有的时候，如果说我看看情况，也看乐队什么配置。我有的时候觉得，我觉得如果说这个贝斯它其实，那个效果没有太出来的话，我有可能会临时把中低音调大，然后我会故意把这个贝斯音弹得比较重，而且我那个时候因为我大部分这样来做的时候，我是用拇指，就是拇指要很大的一个力量，能感觉就把低音弹大嘛。就低音很重，对，你要把自己的那个，就是你右手弹奏的那当时那个注意力要拇指要发力多一点。那这个时候其实是，就是这个右手的大拇指其实非常重要，有很多技巧啊，就是这个是越来越能体现这个右手拇指，它有很多技巧，包括这个上拨，拇指的上拨，还有没有弦这种。右手拇指会有很多技巧啊，就是弹好了之后律动感会非常好，所以说像这个歌，你就是把你要在低音部分，你可能有的时候你需要把中低频开大，然后去强调这个东西。但如果说贝斯这个问题做的没有问题的话，那你就可以比如说我不去强调这个贝斯，我就变成就纯那个高音，就是我就不弹贝斯了。这种就像贝斯手和吉他手在对话。对吧？对，你们俩要有一个配合啊，对，配合一来一回。我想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因为我刚才扫这个，其实它适合于就所有的乐器组合在一起，但有的时候像这个歌，你需要它段落的对比更强的时候，就像原版其实它也有一段只有鼓，对不对？只有鼓，然后和声，对吧？贝斯啊和那个伴奏吉他都给停掉，那这个时候其实你比如说你有的时候是连节奏吉他都没有，有的地方你其实可以把贝斯停到，就完全就弹我刚才那个东西，就是没有贝斯的情况下，只有一个对，只有那个高频。在这个高频的情况下，有的时候如果说现在一个乐队都被每个声部都很大，对，你都被淹没掉的话，你很难把那个声部拉下来的时候，那我唯一剩下能做的话，我就能扫一下刚才那个高音的那个东西，就是让这个整个这个声部还能听起来有一个频，对，有一个频率在这哒哒，对对，有这种感觉。对，那这又会讲到另外一个话题，就是很多的去即兴音乐 jam， 或者说一些乐队的就即兴玩一首歌的时候，经常容易有一个问题是，所有的声部为了听到自己，对，最后就会所有的声部越开越大，就这个是个很闹心的事儿。因为我刚才也在说，你也可以把某个声部开大，但是你自己你要知道，就你要回来，对，你要知道你这个不是为了把你音量一直开大了，你一定要有一个状态，就是你有的时候要回来，就要收下去，你要知道你什么时候要把那个音收下去。所以说
对，要不然就变成大家所有的声部越来越大，各自在抢，而不是说再完整的完成一段好听的歌曲。对，然后最后那个观众听起来就所有的声部震耳欲聋。对，是吧？这个就是这个也是要提前能沟通或者说有经验的人，他会尽量会避免。对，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听懂了，我已经着急的要晚上去 jam 了。然后其实这些问题不是马上有一些能够立竿见影的，就是说需要你自己再去怎么说，去练点东西，或者去和人家去沟通一下啊，这样。对，反正我是觉得好像听起来这个叫封闭和弦对吧？左手至音，封闭和弦好像是比开放和弦要它有律动感，精彩多了，我觉得是精彩多了。我想想，就是方便你的工作。那我现在就完全没有用右手制音，完全是左手制音。啊？对，完全没有右手制音，就完全靠左手制音，它就会有那个律动。对，你就一定要有断的地方。好了，嗯，回去练了。大概就是这。知道了，我得练这个，对，这真得练，快教教我。好吧，那么我们差不多先这样，今天这首歌我们就玩到这里，好吧？好，耶，拜拜。